用餐尖峰时段门口却摆出暂停营业公告，藏寿司十天连报四起疑似食品中毒通报，被新北卫生局勒令停业。那应该就不敢去吃了吧？对，蛮严重的，尽量就是在家里煮了啦。新北市卫生局先后接获通报，3月31号两人用餐疑似食品中毒，10号再接获四位民众7号到藏寿司新庄红会店用餐，出现腹痛、腹泻、呕吐等症状，就医后返家休养。卫生局再次前往稽查，发现排油烟罩有灰尘，烘碗机有裂缝等缺失，命业者期限改善。除此之外，还检验炙烧起司、鲜虾和抹茶冰淇淋，检验结果7天后出炉。但陷入食安风暴的不止一家，藏寿司新庄红会店以及淡水站前店，分别因1年内2次被通报疑似食品中毒。那目前通报人数未有再增加，卫生局呢命这2家分店暂停作业。藏寿司淡水站前店分别在2号、8号接获淡水马街医院通报。民众5人分别前往用餐，陆续出现身体不适症状。卫生局2号前往稽查，发现现场冷冻库未定期除霜、寿司盘破损等缺失。2间分店共11人用餐后出现不适，双北卫生局决定要大动作稽查。我们也会一起针对台北市所有的分店都会进行加强稽查。疑似藏寿司食安事件，最早有民众在3月28号在松江南京分店，就有3人疑似吃完全身起红疹，1人当场呕吐，趴在路旁，全身无力。卫生局当天前往稽查，发现4项缺失。如今食安风暴再扩大，新北市停业2间分店之外，其余10间分店、台北市6间分店都要彻底检验一遍，厘清到底哪里出问题。三选刘毅，科普选台北，怎么的？